今天忙了一整天，好不容易有时间可以带他们出来，然后现在就遇到了我的手都是雨水了，现在已经在滴了，所以今天的直播可能不会很长哦。如果到雨很大的时候，我们势必就是要先拉车回家了。那镜头到现在为止呢都没有看到2只狗，那是因为他们2只刚刚跑去追小鸟，在我按下开始直播之前，他们2个就突然跑去追小鸟了。好，那不知道有各位听到雨声呢？来进来，这边，雨在下了嘞！哇，今天的直播真的会很短暂。进来，下雨了，我没有带雨伞。走，安娜，快点！哎呦，在下雨了！哎呦，好大！雪！哎呀！上来，进来，上来，下雨了，进来，有脚了，老公进来，进来，个手，下雨了，快点了，等，回家，哎，我手机都湿了，进来。shit， 上来！你们不刚刚好多短吗？进来啦！拜托你们快点！快点！看！哦！走了！哇，手机都湿了！超大雨！好险，我家就在对面而已。哦，天哪！好险！我家就在对面而已。啊！突然间下大雨啊！哎呦，弄打米啊嘞！你都湿掉了，我全身也都湿了。哎呦！不要在这边甩啊！等一下我帮你擦干，等一下擦干再进去，不然吹冷气也感冒。来，好了，各位，这就是今天最莫名其妙的直播。好，我先帮他们把毛擦干了，拜拜。